休息。今天做那个年糕炒鱼，然后就开始做了。我现在看不见弹幕，等我一会儿。想要很难看，刚刚在超市里买的牛肉，因为最开始在上海那个中心附近就吃那个年糕炒鱼，然后最近特别想吃，然后就再自己做一次，不黑暗，谁说黑暗？这个，抬到这里来了。不过这里要好久的，只是由于身上的那个黑色的东西，然后每次处理起来都很麻烦。黄牛在我的对面吃蛋糕。你有另外一个视角在看。行行。宝山特色菜，章鱼在我手里，这个不是章鱼鱿鱼，应该算是韩国菜吧，年糕炒鱼。你们会不会很无聊？要开个 BGM。可惜直播不能加速。直播可以直接在这个界面上开音乐。对，我知道，是。手湿了，点生吃，你猜对了。看一下，啊，我忘记拿那个什么，拿我的围裙下来了，对不起。
错失了一次给应援会打广告的机会。看个歌好。别说话了，我今天被，对，什么？你在跟我说话，跟那边说话？天哪，我以为在跟我说话，就是我今天拍生写，然后姐姐们就很严肃的跟我说我胖了，你知道吗？播这个播的我气都要出来了。真的，我好久没有处理过鱿鱼了，我现在已经快忘了怎么处理了。
是第一次看我做饭吗？你是职业请来托吗？一块肉一块一区。不行，你这个价太黑了。那就免费请来一个。我已经洗干净了，洗干净了剥皮。这个黑色的你知道吗？这个黑的不是洗洗可以掉的。我看每次我做的都有人想过来教我，虽然我做的也不咋地吧。很厉害，谢谢。不行，太黑了，出不起。一会儿还没等我直播完呢，我的油就没了。啊，你以为我给你吃吗？没有啊，你自己过来吃嘛。对，我只是想看着你杀鱿鱼。对，他已经是死了。睁大了吹，行，这闭眼再把我吹一下吹去。Thank you.
是那个准备的，这个菜是洋葱和杏鲍菇，就是宝山的那个版本呢是用的彩椒，但是我不爱吃彩椒，所以不敢。
宵夜还好吧，我觉得就是比较热量相对来说比较低一些。像不是炒出来的。这还有个人，然后切洋葱，我不怎么喜欢吃洋葱，就切半个吧。我这次买的是买了小一点的。这个松了，一会儿会不会现场翻车呀？先把这个拿到一边。先炒洋葱和松蘑菇。哦。
前面放很多黄油。是我之前做那个啥，做蛋糕就正好还剩了一点。我平时也不会特地拿回来炒菜。想买，然后后买了。那个烧起来了，那个铲子。翻车了！电脑翻车了！爆炒锅铲。爆炒锅铲！天天告诉我这个铲子是怎么回事？它着起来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板儿，你真的淡定。我那次这个板儿着起来，而且我怀疑它不是第一次着。不是。行吧，换一个铲。好香啊！换个铲铲。油放的好多啊，一会儿行不行？这油一倒掉。李玉荣是谁呀？不认识。不是，我今天真的只是偶遇他。那一个无意失恋后还想回味这一见钟情。哎，这是什么歌词？不是，我刚刚这个蘑菇就特别吸油，是不是一点点加嘛？还有就不多了。不能待的话，我就黄油放在这里要分。啊！第二次，第二次对不起。你那个锅铲子呢？我怀疑这个锅一会儿要翻车了。没有图，没有图。
先把这个蘑菇洋葱切一下，然后完了一会儿再捞出来单炒鱿鱼。姜，你是药王吗？你家是不是开餐馆的？大力好美。慢慢慢慢听听，好吧。这个杏鲍菇吧，一般只要火锅太大就不会糊的，因为里面有水，就是属于那种水分含量特别多的植物、蔬菜、菌类。菌类。不是，然后像那个什么土豆那一类比较吸水的比较容易。鱿鱼的小，那是鱿鱼吗？这是里面洋葱，不是那个，是鱿鱼。他小时候长什么样啊？他突然想到这个问题。我也不知道他小时候怎么样。然后他怎么生出？就拿个盆儿，盒子盆儿，把这个装上。鱿鱼到底怎么生出来的？好奇。我一般只关心他怎么做好吃，我一般不是很关心他是怎么生出来的。那鱿鱼仔再往前是什么样的呢？小鱼子吧，我猜的。我炒鱿鱼。鱿鱼卵，哦，是鱼子，它是卵，是卵生吗？我印象中是卵生的。卵生。是应该拿蒜和姜的，但是吧，但是我忘了，就这个玩意儿吧比较腥，然后。然后我忘了拿蒜的话，我记得拿个料酒。门开着吗？开着。嗯。有料酒。鱿鱼细汤。黄酒。它比较腥，然后一般的话是拿个葱姜蒜给它过一下那个味儿。但是我忘准备了。蒜姜不需要吗？那怎么办？我下锅了，我能把它先拨到一边儿，再切个蒜吗？我去厨房倒一下。鱿鱼。好想吃一块杏鲍菇啊，好香。我就是控台，我是会说话的 LED。来，我解释一下，我刚刚是从外面送完我爷爷奶奶回来，然后我就来食堂想拿一下我的蛋糕来吃一点，因为明天我就要离开广州了。然后呢，我就在这个食堂门口啊。因为门关了，然后我就等二叔过来开门，结果二叔来的同时呢，然后就碰到咖喱了，然后还说啊他做鱿鱼，然后那我就吃了蛋糕之后就看着呗。
啊，不是，我走两天就回来。找了吗？真的没有找了，所以只能靠希望这个料酒蒸点气了。我之前做的时候是放葱姜蒜的，然后这次给烂了。料酒有，葱姜蒜没了，主要是。行吗？可是我之后要做的是那个，是甜辣口的甜辣酱。因为我本来是要买普通的年糕，然后买甜辣酱自己调那个的，但是吧，但是那啥，我想说啥来着，但是没有了，超市找不着了，然后就买了这个，就是包装好的年糕。不行，我没有办法同时做两件事情，我在做饭的时候是没有办法解说的。空台也无能为力。没有酱烟，因为我之前用的方式就是你想好像专心做菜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没有那么辣。我之前都是自己单独再放辣椒的，然后这个没有。
刘志恒又红团间。你怎么给韩露一包酱？那个韩露的酱会偷点辣椒。对啊，我本来也想先上去吃，不是先上去洗澡，然后再下来吃，但是有点舍不得走，所以就希望他们走快一点，然后赶紧吃完，然后赶紧上去洗澡，因为我明天3:30就得起来。我感觉我好久没有好好睡过觉了。因为明天有工作嘛，4点就要出发。据我观察，这个酱料应该是相当不辣，所以我只能再拿点别的料或者调一调。所以我就等你们的小偶像赶紧做完，然后我就可以上去睡觉。放点香料一起。这是爱你做的吗？对，这是叔我的小偶像，是我的小前辈。我的小偶像在上海，布布小偶像在我明天要去的地方。看起来好好吃哦，你们看不到。控台是控台的锅。我们换一个话题，看这锅好吃的，可以吃吗？这样做是不对的，好油！我看着你就好，玻璃心的。
看一下你看一个人的嘴脸。看不到。把镜头给你转转。呀，我才是控台。行，你是控台，你了不起，你今天就清秋乐了你。对对对对。我宣布控台今天清秋乐了。控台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这个年糕不太熟了吗？等会儿，我怕烫。熟啦。哎，把这个手机拿过来吧。算了，我把锅取过来吧。看一眼锅里，姜姜姜姜，居然没有弹幕啥的。把东西收一收。你这个人直接砸锅里的是不对的。你看不到。那你老板是？老板扔过来。你真好。其实我知道我好。又留下刷锅。你要体谅一下，人家明天还要去。那你加油。过分了。就是没素质。素质爆炸。是多少？谢谢。五块钱。要钱？5块钱一罐。帮你吹一下。你算算你叔你碗里有多少根？那吃了多少去？给你们看啊，这个是刚刚，又是李白。再不尝，好吧。等我先尝一个，这个还没有吃。它鲜，哦，还我吃完那个。它鲜？怎么？嗯，好吃。千言万语，只有两个字儿，好吃。学分满分，我给100分。这个杏鲍菇很鲜，然后它又不腻。对，超市晚上打对折买的。对，不要拆餐，拆穿吃爱拆，我被带跑的。放屁！看好看吗？好看，但是没有咖喱好看，还是看咖喱吧。那我咸了。算了，吃完了再说吧。这个是杏鲍菇。他说他晚上打对折买的。接收到我的问客，今天中午还没吃完就没了。很难得，咖喱，咖喱啊！行了，给你关了。对，好烫。
没事，这本来就是脏衣服，今天晚上不用洗了。下一届见男同学。晚安，拜拜。嗯，忘了把围裙拿下来了，太脏了。我和你的小厨房有一种冥冥之中的缘分。什么缘分？因为每次我来，然后就可以给我炖你这顿饭。你是不是在炖着我？没有。还是在炖着我？谁炖你？我还不如去什么？哇，问这里的中原住宿的素质真的差。嗯，挺好吃的还。嗯，一般吧就。帮你算一算个成本，嗯，嗯，刚上，哇，一餐可能快40块钱，你觉得好吃吗？对呀，嗯，但还是自己做的好吃。嗯，据说外面卖的。都是很便宜东西，是很难有好吃的，因为食材就买的会比较什么。嗯。对，求安利天桥。想得美。就是食材就比饭店的饭贵了，所以就无解。嗯，你看后面这人的样子，月入不了百万，月入一百八，月入几百块就已经很不得了了。我觉得，对啊，房源又很贵。托你们福，我今天的吸水数破了8万了。我下个月底，我这个月底就是下个月初可以取出1300块钱。你这都说了，那他们都知道啊。嗯，该怎么说？谢谢大家对我不露宿街头的一点微小的贡献。是呀，你们一笔石头进来的。嗯，然后我们一百笔土客。有点钱过年吧。哎，你说这个钱，你能等到28以后，你就有钱了。嗯，还不行，好丑啊这个。有钱没钱回家过年。难道要家在中泰，首付8万？心在广州，家在中泰。哎，吃饭去了，拜拜拜拜。几点了你们？啊，就10点多。天哪，我足足在等1个半小时了。你还没有卸妆，鬼鬼。对对对。对，和熊心也要抱团取暖。
真正的生死共存的时刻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刚知道中心是真的不能住，因为我们这层物业就是水电全停，根本不可能住，真的不我留了羡慕。奶盖也不回去吧，奶盖好像爸妈过来。对，我也只是装死，我是这样想的，等到查房那天我就躲在衣柜里不吱声，然后等锁门了之后我再偷偷溜出来就睡床，然后睡个十天啊，没水没电，过真正原始的生活。这怎么办，到时候再说吧。恩情起见，知道。我买上一箱矿泉水。我等我等我等他回来，发现我身上长蘑菇了。哎呀，不玩了，拜拜，睡觉了，晚安，晚安。